铺垫来源。全景视觉经济观察网实习记者刘露今年以来，化解地方债务风险被多次提及。全国地方政府隐性债务究竟有多少？太平洋证券首席宏观研究员肖立胜估测，全国地方政府隐性债务总规模约38万亿左右。肖立胜表示，地方政府显性债务相对透明且风险尚可把握，但叠加隐性债务后的总债务风险水平高企，债务税、负债率及债务依存度均突破国际安全边际，处于较高水平。肖立胜判断，防范处置隐性债务是化解地方政府债务风险的主要方向。去年年底，审计署网站公布财政部关于坚决制止地方政府违法违规举债遏制隐性债务增量情况的报告。报告明确，要稳妥化解存量隐性债务，坚持中央不救助原则，做到谁家的孩子谁抱，坚决打消地方政府认为中央政府会买单的幻觉，坚决打消金融机构认为政府会兜底的幻觉。近日，中共中央国务院关于防范化解地方政府隐性债务风险的意见低调出台，虽未公开发布，但一些省市已经开始组织学习。肖立胜指出，这意味着地方将上报整改方案，其中对于债务负担过重的地方很有可能启动信号意义的小范围违约，兜底想法被彻底打消，打破刚对决不再是说说而已。那地方政府将会如何处置隐性债务呢？肖立胜认为，从地方自有资金考虑，可能采用盘活地方政府沉淀资金及所有国企的资产来处置隐性债务，而从更广泛的政策角度，启动第二轮置换可能是调动现任地方政府的积极性，对过往地方政府债务法不责众的一种解决办法。在债务问题的严重程度上，肖立胜调查发现，东部地区债务风险相对最小，西部地区债务问题最为严重。从省份来看，显性债务风险相对较高的省份集中于内蒙古、贵州、云南和辽宁，隐性债务问题较为严重的省份主要为内蒙古、陕西、福建、湖南、云南、贵州和宁夏等。广东、江西、江苏、上海和北京等地地方政府债务在全国范围来看相对更为健康。肖立胜说，肖立胜解释，西藏、青海、甘肃、宁夏、云南等省份财政自给率较低，对中央财政存在较大依赖，相比之下，北京、上海、广东、江苏等东部沿海省份经济发展相对较快，对地方政府债务你具有较强的支撑能力，财政自给水平较高。